接下来优助什么时候加倍？就是礼拜六啊，过十二点之后就加倍了。好，来了，第一关优助的话就先 ban 掉一个人吧。OK， 先打谁好了？先打右边的好了。行，23分钟后加倍。下一餐吃羹面，我也蛮常吃羹面的，老实讲。啊，这工作好多哦，这样优助会打太痛哎，很烫哦。我听到红嗓说 ban 人，没有啦，我是说 ban 敌人吧。现在聊天是蛮和平的，还好还好。好。好，咦，可以把敌人给带走吧。加倍能抽一张看倍率吗？什么意思？哦，加倍的倍率吗？抽一张超级不准的吧。如果大家真的想要看的话，我等一下考虑抽一下。其实优助的主动技能跳起来，要不要考虑开一下？开一下好了。偷 ban 一个不会被发现的，干嘛偷 ban 了？那没干嘛就不用 ban 了。啊？行。哦，这个灵丸倒是蛮适合开的。火珠都变不见了。好，哦，太扯了吧！第三关蛮浮夸的，先变身一下。然后开两波灵丸就行了。好，我正在吃着鱿鱼羹，真的假的？哎呦，怎么感觉他想更新？我也蛮常吃鱿鱼羹的，鱿鱼羹真的很好吃，各种羹我觉得都不错啊。好吧，不然这样就决定好了，来看大家想不想看，想不想看加倍抽卡。如果你们想看的话，就在聊天室刷想看或加一都可以，那我看想看的人数多的话我们再来抽好不好，不多的话我觉得我就不用抽了。也太多了吧，你们真的很想看别人花钱欸。花钱仔，花钱来。好好好，等一下应该会抽吧？那我等一下就抽十抽意识一下好了，好不好？毕竟下礼拜还有黑金要抽啊，各位朋友，钱包也是要顾的、啊。不想看啊，浪费石头，可是又想看好抽，这两句话好像有点矛盾啊。好，这里的话得开这个吧。可以，十抽诚意呢？啊，我之前都抽过几抽了，我之前都抽超多抽的，抽到爆炸了。变身，然后灵丸，这可能不要消到会比较好，就这样好了。好像有点不太够。糟糕了！啊，这个早上就开这个啊，开错了，完了。
好惨哦。但是我想我应该可以活下去吧，六 combo 是不是 ？OK， 一二三四五六。效果红又来了，我也不想啊，我早在王冠洗技能了，各位不用拦我，我就在王冠洗技能吧，效果做起来。可是这队好像蛮稳的，老实讲真的蛮稳的。哦，伤害很够啊，我没洗技能。一坑捧直接回血回回来，太扯了吧。好，应该开错了吧，太尴尬了吧。第三只是什么技能？就是让敌方控场啊。他到底 CD 多少啊？我天哪！这对洗技能就这么任性。敌方是第一打18000，那感觉没感觉一样。而且一组五颗星珠就可以回来了，超变态这一堆啊！来了，太好了，前面做做效果而已，呵呵，然后开这个嘛，巨大灵丸给它敲下去，行，这样大概就 OK 了。哦，完整消除，非常 OK。你看。做效果也能够，这队就知道，你就知道这队有多稳了吧。好，行，就这样子通关啦。这队超稳欸，稳到爆炸。噔噔噔噔，这队我觉得又快又稳。如果说我刚才没有在那边耍枪的话，其实王冠不用洗技能也很快。好。